健美圈第一个大冰箱，我的肩膀来扛。导演，等一下那个跑道的速度能不能给我调到最快？就是我一定要最快的那种，比孙亮轩还要快。就是我100米有可能你不了解，前10米苏炳添不一定跟得上。那你们为什么想要来参加快乐向前冲啊？目前为止，你们有没有100公斤以上的挑战成功的？目前是没有。等一下就有了。哦，真的吗？是的。好的，那你也要求跑到最快吗？我不用最快。好的，那你们俩喊个口号来，我看一下吧。健美界的大旗我来扛，快车的冰箱我来搬。兄弟们，号码不错，牌给你拿好了。那你是88，我是87，我还是在你的前面啊。你在我前面。选手，有请。哎呦！大家好，我是霹雳健身华哥。孙良轩说我们这赛道都给他跑出台影了，你是想要快还是慢？最快。最快是不是？是。我最快。让我玩最快的。速度来板。来吧。谁先来887号线了。呀比，囧囧囧。选手自己要求的啊，如果我要把赛道跑到最快，健美圈第一个大冰箱，我的肩膀来扛。加油！号称要成为健美圈第一个跑完成功的，还没开始就结束了吗？那边那个朋友刚揉了一下眼睛，就发现哎人呢？刚才只是个小插曲啊，下一轮正式开场。什么情况？复活赛。我这一把就一个目标，我把上一把失去的，我这把给它拿回来。你刚刚那一把也是这么说的，但是我们第一轮就下去了。不服输啊，还得再来闯一次，不然这浑身的肌肉实在是无处安放。哎，又回来了，嘿，都走了，咋就这么舍不得离开呢？看刚哥这怎么样？哎，好的，上一次来闯关，对不对？我在这边接你啊。这是黄埔的健美水啊！你的嘴里还戴耳机，我这款是韶音 Open Three Pro 运动耳机，有 IP68的防水，可以水陆两用的，游泳的时候也可以戴。还有蓝牙 MP3 双模式秒切换，32G 的大容量，提前把歌下好了，不用带手机也能听歌，没有夹头感，而且听歌也不影响到别人说话，在户外运动也更安全。它采用新一代骨传导技术，音质细腻清晰，还有3种音效模式，在水下也能体验到被音乐环绕的感觉，还不会漏音。现在你离我很近也不会听到。刚哥，你这12小时白开了呀！只能说是。你看我们打比赛一样的是吧？奔着拿冠军去的，结果拿的是最后一名。还好你没受伤，那我这是他至少啊倒数第2，我是倒数第1。6月8号还有，我们专项训练一下，下次咱俩必须一人搞一台冰箱回家。好。